와와고입니다. 오늘은 한국어를 가르쳐 드리지 않고 저희가 지금 키우고 있는 뱅거의 이야기를 알려드리려고 합니다. 여러분, 뱅거의 이야기를 들을 준비가 되셨을까요? 그럼 시작해볼까요? 首先因为bengo昨天下午有拉肚子，在想说原因应该是因为昨天下午散步的时候他有在外面乱吃东西。 我没有及时把它那个东西拿出来，我想说只是一般的拉肚子，它有时候会这样，所以晚上我没有给它吃饭，导致半夜它叫了我们大概三次吧，就一直出去拉肚子。它现在终于就是比较稳定的，我给它吃药，可能因为昨天一整晚都没有睡觉，所以它现在就呈现就是可能会睡一整天的状态。首先很感谢各位对温哥的影片。 感兴趣，我其实也是私心的，希望可以借由影片来记录一下养温格的心路历程。所以影片我是规划会分成温格的身世、温格的疾病治疗、养狗狗的所需花费等一些介绍。那今天就先介绍温格的身世吧。各位先来看一下这张照片，这张照片对我来说是温格最小的时候。相信各位看到标题都会知道，温格不是我从小养到大的孩子，当时收容所是跟我说他大概判定是3岁左右的孩子。 可是我们最近才发现，他当时应该才1岁左右而已。我养他到现在大约快3年了，这3年真的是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，中间发生了很多大大小小的事情。那就让我一一来介绍吧。首先，为什么要养黄金猎犬？其实，在我国小的时候，我看了一部电影，叫做《再见了，科鲁》，不知道各位。 如果是跟我年纪相仿的话，应该会知道这部电影。当时我在书局看到有小说版的，我就二话不说，立刻买回家。那本书里面有真实可鲁从小到大的照片。然而最吸引我的是可鲁退休之后，他回到原生家庭，陪伴可鲁的那一只黄金猎犬。 在可鲁老之后生病的时候，那只黄金猎犬都很温柔的在旁边默默的守护着它。那张照片真的令我感到非常感动，我至今还记得，所以就奠定了心中很想要养黄金猎犬的欲望吧。如何和温格相遇的？其实我觉得这是注定好的，这是命运的安排。讲这个会不会太老套一点？当时。 4年前结婚后，我就一直很想要养狗。当然，在养狗之前，我也考量了很多问题，像是陪伴啊，还有散步。由于我是在家工作者，所以我觉得前面这两点我是可以做到的。加上我们大楼里附设的散步道路其实非常完善，有树啊，有草啊，一切很适合遛狗。 所以剩下的就是缘分了。其实，在领养温格前2年，也就是我刚新婚后，我有曾经打开收容所的页面，但因为没有缘分，所以我就关掉了。2年后，我跟阿金一起看了一部电影，叫做《为了与你相遇》，里面出现的第一只狗狗就是红色的黄金猎犬。天后，我就重新打开收容所的页面，突然，突然，突然。 我就看到一只黄金猎犬正在等待领养。但是当时我看到它的时候，我就知道它不是纯种的黄金猎犬。但当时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知道这是在等待我的孩子。我还记得那时候是2月份，还是刮风下雪的。看它在收容所待已经待了将近2个月了。其实这代表着，如果当时没有人带它回家的话，它面临的就只有一条道路，就是。 横跨彩虹桥，所以在2月24号的那一天，我就说服阿金一起去收容所看看他，就放出几张照片是我当时拍的。在那时候，我没有见收容所主任，稍微聊了一下，我也知道他是有心丝虫的疾病，而且没有进行治疗，我可以理解，毕竟他们有250只狗，没有办法。 治疗每一只狗狗嘛，所以其实，在收容所的狗狗都活不超过6个月。在我去的那间收容所是这样的，当时收容所主任就说了一句话：他们能够尽快离开这里，就赶快离开，因为这里根本就是他们的监狱。所以。
2月26号我就去带他回家了。当时我看到他的时候，我心心念念的只想赶快把他带回家。我一直以来都会测试阿金的反应，就问他想不想要养宠物啊。他每一次都是希望可以养小型犬，因为毕竟他也没有养过，他的认知上觉得小型犬会比较好照顾。当时我记得很清楚，阿金跟收容所的主任说，我们之后可能会搬去有院子的地方，那到时候再来带他可以吗？当时收容所的主任就说，这是不可能的事情，到时候他就会被安乐死了，这里的狗狗活不超过6个月。被听完回家后，我就一直问阿金有没有意愿想要带他回家，但因为他从来没有养过狗狗，他有他的顾虑，我也可以理解，毕竟养狗狗这件事情不应该是我自己做决定的，是我们全家人必须要一起做决定的事情。那时候他就说，不然我们这次先不要养，等做好准备之后，也许缘分来了，况且也有可能会有好心人带他回家哦。但是我没有办法那么乐观，因为我观察了一下，他的公告有1000多个人看过，他在收容所将近2个月了。结论就是，如果想要带他回家的人，基本上已经带他回家了。这次要是我们没有带他回家的话，我会一辈子记得这件事情。我跟阿金说，如果到时候发生这件事情的话，可能不会想要再养狗狗了。毕竟我还记得当时去看他的时候，笼子里面有3只狗狗，他看到我们的时候很开心的跳起来，旁边的狗狗一直挤他，他也不生气，就默默后退让步这样。所以我可以看得出来他很善良。大概就是舍不得吧，舍不得舍不得他这么善良，怎么可以见死不救呢？所以我就一直越想越伤心。其实我也知道现实面跟希望不一定每一次都是可以实现的，但是我就真的很舍不得，然后没办法，我就真的很希望，好希望给他一次机会，所以我就一哭二闹三写家书，拜托阿金答应，拜托他。虽然我很抱歉，虽然他没有准备好，但是就是拜托他给一个机会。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一直会觉得想要哽咽，是因为我昨天没睡好吗？是因为我昨天没睡好吗？就已经过了3年了，其实我以为，那个情绪应该还好啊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是 Bango 现在给我的情绪吗？他其实很害怕家具会被啃光光啊，因为网络上都是一些黄金猎犬啃家具，小时候很调皮啃家具的影片，所以他也是就是被我吵到睡不着觉，我们吵了3天架吧。总之他就抵不过我的哭闹，他就答应了。咦，真开心。本来想说在他面前聊这个是不是不太好。温格的名字其实他的真正名字就是他只听得懂他的韩文名字，那我之所以取他叫温格，是因为在他回家的路上我们再取他的名字。阿金非常喜欢一个足球队叫做兵工厂足球队，我就提议说不如就取你喜欢的球员的名字，但是因为那球员的名字太难了，感觉大家都会念不出来，所以就想说好吧，那就取他喜欢的教练的名字。一开始觉得很奇怪，就是他的教练变成
狗狗的名字，但久而久之我就忘了，我甚至 也忘记就是他原本那个教练的名字叫 Bingo。 然后我就上网查一下，哦，那个人叫 Bingo， 他是法国人，然后他有中文名字叫温格，所以我就是完全复制他的英文名字叫温格，全部复制他的名字。但其实 Bingo 只听得懂就是他的名字啊， Bingo Bingo 阿玛吉，你讲过去碰我妈的是个子。那天其实去大家回家的时候，就是主任就收到了无线电那头表示，就是他一直在拉肚子，状况很不好，然后又加上旁边的助理就小声跟主任说，哦，可是他有心丝虫的疾病呢。然后主任就说没关系啊，我们可以代替治疗啊。最后才知道要等收容所治疗可能非常困难，所以我们就决定要自己治疗。当时的想法是不管怎么样我都一定要救他。我的改观我也就是记得收容所职员帮忙让温格上车的时候，他非常害怕上车，然后他也很拒绝，就是不想上车。那时候他讲的一句话我印象非常深刻，빨리타좋은곳으로가는거니까，意思就是赶快上车，你要去的地方是好的地方。接下来想要分享这温格不懂的事情，就是以我对他的推论，其实我们去的收容所的就是关于他的记录并没有留下太多，我们只知道他在哪个区域被发现的，但不知道他以前过着什么样的日子，或者是他在什么情况下被发现，所以我就只能以我对他的行为来推断。首先第一点是他没有搭过电梯，很确定，因为他一搭电梯就很害怕很彷徨。第二点是他没有玩过玩具，他一开始连玩具要怎么摇都不知道，是我教他的，因为我小时候也有养过狗狗。再来第三，他不会任何的指令，要不是以前的主人没有教他，不然就是他其实从来没有过主人。不过他真的很聪明，每一个指令基本上都可以在两个小时内 就学会，因为他蛮爱吃的。再来就是他很看我们的颜色，就我们只要不开心就会有点小害怕，可是他也没有到非常胆小，所以我想应该就是也不是被虐待过的狗狗。不过如果我生气的话，比如说我手举起来的话，他就会就是会眯眼睛，所以这有可能就是在收容所所学到的一个习惯吗？毕竟他在那边有点久。再来最后一点就是他以前吃的东西一定都超难吃的，当然就没办法吃好吃的嘛。不过我很确定是因为他真的几乎不挑食，对很多事情都很陌生，感觉就是一种第一次体验狗生的感觉。最后我想要分享的是就是养温格后我们的生活变化，相信各位都知道就是养狗狗会使得生活变化有一个很大的转变。对我来说最大的转变就是要早起，我是一个早上比较难爬起来的人，养了 Bingo 之后这我完全万万不行。首先他一天散步要三次，每一次就是大概二十几分钟，然后加上出去回来的擦脚，前后加起来大概四十分钟，所以我最后就变成一定至少要八点半就要起床。假日的时候也不可以随随便便出远门，或者是也没办法出去就待一个很晚。我们就渐渐开始体验到所谓的责任感。再来就是食品不能够乱放，也是养成了这个习惯。然后阿金超爱买垃圾桶，或者是超爱看垃圾桶，因为我们都会去找一些比较坚固的垃圾桶，避免他有一直帮我的垃圾桶随便开箱。完全在做梦。接下来就是手机容量爆炸的问题，我的手机大概有 80% 都是温格的照片或是影片，因为他不喜欢拍照，所以每一次都是要一次按好几下才能够拍到一张比较正常的。然后就是开设了一个温格的账户，我们每个月会固定存一些钱，
一年后再把那些钱放进温格账户，就是他的下一年的伙食费、医疗费那些的。好，那就进入了结论。自从养了温格之后，真的是改变了很多事情。尤其阿金从一开始的不答应，变成一个超级爱儿子的爸爸，什么事情都是以他为先。疫情之前我回台湾两周的时候，阿金每天中午都一定会杀回家，看看他，摸摸他，然后给他一点零食吃，这样。这个就是我们的生活习惯变得更正常了，因为他是一只很有规律的狗狗，他大概十点多就开始想要睡觉了，十一点一定就睡了。所以我们也不会搞到太晚，因为他就会在旁边就是用很不爽的表情，就觉得哦，你怎么那么吵啊，怎么不睡觉。我们很高兴可以做了这个决定，也绝对会一辈子好好照顾他。不管日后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是一定会保护他到狗生最后一刻的。真的是就是一种当妈妈的心情吧。只要讲到这种比较一定会怎么样，就会觉得红了眼眶这样。总之就是很感谢看到这里的各位，由于要分享的事情实在是太多了，还是我下次干脆出一集就是 Bengal 的 Q&A 呢，由他来替你们回答。总之如果有什么想要知道的，欢迎留言告诉我。也真的真的非常感谢各位很踊跃的很想要知道 Bengal 的故事，当妈妈的觉得很荣耀，也可以刚好借由这个机会就是记录一下我养他的心路历程，好让我就是留一个做纪念的影片，就没想到他就会拉肚子。好， anyway， 就感谢各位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我都不敢太大声耶，怕会吵到他。Mm-hmm.